本想凹造型，结果成笑话。张天爱这一套操作实在是让人看不懂，一点美感没有，甚至让人感觉太刻意了，像喝醉酒了一样。美女还是美而不自知最美，戚薇黑色波点短裙亮相，不过这造型凹得真累啊，真是用尽了浑身解数，活像一只飞舞的鸵鸟。自从钟楚曦意识到自己是大美人以后，就有点惺惺作态了，总有一副我是大美人的傲娇表情，红毯上凹造型，总是给人用力过猛的感觉，这伸腿幅度实在过大，给人油腻的感觉。小 S 实力演绎，老娘每一秒都要美，故意要摆出一副妖娆的模样，这造型凹出了深深的不适感，表情动作都太浮夸，感觉真的是挺尴尬的。翁苏泷这造型摆的感觉跟跳街机舞似的，造型凹的像个小木偶一样刻意，这是跟谁学的姿势，自然点不香吗？娄艺潇不知是为了抢镜还是表现欲太强，红毯上直接上演飞速旋转，旁若无人的样子好搞笑。不过有考虑过周围几位憋笑有多难吗？张丽红毯才是闹出大笑话，可以理解你在红毯上博出位的心，可是你这玛丽莲梦露也太失败了吧。估计她本来是想美美的摆个造型，没想到却弄巧成拙了，实在是又好笑又心疼她。